这个礼拜的话是第13次的实体上课哈，那大概是应该上5月18嘛，没错，5月18。然后呢，我们大概主要的重点就是假设我想要知道就是哪一个关键字它在某一部典籍里面出现的次数的时候，那以前的话，你说老师他不是有可以找到几个吗？可是问你几个？里面可能还有，就是不止一个那个关键字啊，比较人这个字，可能在某一个出现，可能还有2个，可能3个。那我希望比较精确的数量的话，那你变成要另外再去计算哦。那当然你不能用那个人工的方式算了，用眼睛算当然是不太准确的哈。可是如果说我今天呢，假如说我希望，用 Excel 里面的功能，但也没有这样的一个功能啊，所以如果你假设要算它的数量的话，那恐怕就是说呢，还要写个 VBA 程式。所以上个礼拜的重点其实就是写一个计算那个某个关键字出现的次数部分。那这个次数部分的话，我们再来复习，再来看一下。其实这个程式我在云端上其实是有放，所以如果你要参考的话，其实是。可以看一下那个云端的部分哈，那我是把它放在这个云端白板里面的，应该在云端白板画面里面第5个单元的这个最后一个了哈，轮椅查询系统。那当然前面我有记录说我这个全文是在哪边找的，其实我是用 Google 查那个轮椅全文，那其实有找到有一个像这样的一个轮椅全文。当然，这个不一定是最好的啦哦。当然，里面当然最好你要找一个比较好的版本哦。然后，但我目前我们没有讨论到版本问题哦。那当然，我们找一个相对是比较好的。它里面其实是有什么？有哪一篇哦？然后里面的它前面有一个这个编号哦，应该是它的哪一段吧哦？哪一个段落哦？所以呢，其实这个倒蛮好的，哪一篇？哪一段？OK，那里面的哪一个资料？那当然，它把它放进去之后的话，我们取出它里面的资料。那这个地方的话呢，最后把它切成一个表格啦，所以你可以看到这个结构。所以将来你们的那个资料里面尽可能的前面一定要哪一个篇，如果没有篇，可能哪一章；没有章的话，可能哪一回反正至少有这个。这个记录啦，那你说老师，那这个如果说里面没有怎么办？你可能要自己把它加上去。比如说，它可能没有哪一篇，但是你切割完之后，你可以用一个方式啦，比如说这前面没有嘛，那你可以自己再补一下。比如说你这边再补一个一好了，OK。然后呢，当然向下填满，你只要填向下拉，它会自动帮你填那个全部都是一哦，然后它全部都二，这个可能要如果里面没有，那你可能补一下。那哪一段的话，你也可以这样了，比如说1到16嘛，你也可以怎么样，先打一个一，对不对那下面呢，你也不用再打了，不要傻傻的1、2、3、4、5、6、7到16，你可以先点打一个一，对不对然后按 Ctrl 键向下拉哦。如果没按 Ctrl 键是同样的，如果有按 Ctrl 键的话呢，那就是加一的意思。OK，一直到这边，然后按 Ctrl 键，有没有？它这边会多一个加号，放开。它就变1到16了那你就给它一个什么哪一篇，哪一篇的第几个段落，那这样就很清楚了。以后要找的话呢，就会可以追溯一下哪一篇的哪一段，那当然不一定是段啦，可能就是你看你切的那个，这个就是你的一个结构，这个是可以自己再商榷，反正呢将来呢是可以回溯的。那这最好是说如果。它是哪一本书的第几页了哈？如果有第几页页码的话，那更好。因为像那个学术论文里面的话，一定就是你找到这个资料是在哪一本书？最好那个书名都有的话，那是最好的。如果完整的，你将来要写论文的时候，哇，那就很方便，回溯去查哪一本书的第几页，那直接标注一下，你就会比较清楚一点点哈。所以这个结构可能要注意一下将来你们在转换成表格的时候恐怕要注意一下，最好给它一个结构啦，回溯一下就会比较清楚。那如果有页码是更好，比如说这个资料是在第几页出现的，那这样回头看就知道说这个资料在第几页出现，就会非常棒那因为。
中文典籍资料实在太庞大了，如果不懂得用这种方式哦来帮忙辅助一下的话，哇，真的以后要做一个报告哦，真的是会非常非常麻烦的一件事情。哦，未来当然你们有些是，当然大部分同学是大一啦，大一目前可能遇到的典籍应该不算太多哦。不过未来你们一定会遇到很大量的，像无论是诗词曲啦哈。或者是一些散文啊、小说啦、啊、等等的，其实一定都会有查询的需求，所以你其实可以怎么样建立一个查询的一个系统哦，然后呢，将来就是可以直接下一个关键字哦，就可以把资料给查出来了。哦，这个的话呢，我在我们的那个相关的云端上面，其实我都有把这些相关的前面讲过的内容哦，其实上面其实都有了哈。那当然包含就是说前几次的，所以我们光这个地方哈，其实我们就已经做了几次的 OK 哈。你一般从前一次，前一次的话呢，其实是那个第12次上课的话，其实就是《论语》的全文转为表格 OK 哈。那在前一次的话是成语了哈，成语其实比较单纯一点，因为成语反正呢，它里面呢都是。4个字其实也比较好切了哈，所以这个也许你们再找一下哈，不要用《论语》，那你用其他都没关系，把仿照一下。期末报告的话，我是希望说第一个哦，你找一个经典哦，因为字数也不要太多，也不要太少，量力而为吧哈。当然，如果你做的越怎么讲，那个内容越量越多的话啦，相对你可能没有功劳也有苦劳嘛哦，至少。你是比别人更用心一点，但另外有一点呢、啊，你找一个你自己有兴趣的一部经典，那你有兴趣比较重要。那么当然有蛮多经典的，无论像先秦典籍，其实也都可以啦，因为它字数应该都在几万个字内，应该其实相对负担比较没那么大。哦，啊，你不要说找一个像《红楼梦》100万字，那真的是拿石头砸自己脚啊。当然你说老师，那我还蛮喜欢《红楼梦》，那我可不可以不要全做？我做个前面的十回，可不可以？也可以啊，你把那个范围缩小哦，然后当前提记得啊，第一件事情一定要先把它转换成表格哦。那表格的话呢，记得啊，一定要有像它的哪一个结构，比如说你用《红楼梦》前十回好了，那你说，至少你前面要有回第几回哦，然后呢，第几回的第几段好了，OK，那里面的内容，OK，好。那这样呢，有这个表格之后的话呢，那我们后续来处理这个做查询呢，或者做一些统计啊，它的数量呢，其实才有办法。那你说老师，那如果不是表格的话，有没有办法统计？其实不是表格的话，哦，说真的啊，你在电脑 Excel 就没办法帮你统计了，除非你用人工啦。那人工当然又另当别，人工当然是一定是不 OK 的，因为资料量这么庞大，你用人工怎么算得完？OK，所以哦。第一个记得把它转换成表格，那转换的方式我有特别教各位一个方式啦。当然你用 Excel 本身转其实不太容易，因为它基本上就是一个一个的储存格。哦，那你顶多是什么？用复制贴、复制贴、复制贴。哇，如果你复制贴、复制贴的话呢，光贴这些资料哦，你要贴多少次啊？Ctrl 向下，哦，502-1的话哦，501，那你。怎不可能说一段贴一段贴贴501次嘛？哦，当然不可能啦。所以理论上哦，你可以用一些其他的工具。那我这边用的方式哦，主要是用那个 Word 啦。哦，啊，当然如果你有其他更好的工具也 OK。哦，甚至如果你有发现更好的方法，你也许可以在报告里面呢，可以再说明一下。哦，当然不是说一定只能在我所上课讲的框架里面。如果你有其他更好的方法，比如说你想要把文字转表格，有没有更好的方式？目前知道了，因为用了很多软体，看起来如果不写程式的情况下，哦，当然用 Word 应该是算最简单的。那但是 Word 的话，它这个文字转表格，哦，有一些比较特殊的方法要特别注意，就是说你要怎么转呢？第一个，当然你必须怎么样？要先把它要切割的地方先把它抓出来。那比如说我要切割，我这边我记得好像我切割是按照这个点，因为我看到这个点好像可以当成切割的地方，所以呢我就用那个插入，先把它 Ctrl A 全选，然后呢里面呢记得就是先把点的部分先抓出来，
然后呢再让它转换，转换完之后的话呢，它基本上就会变成我要的数量，不过尾巴好像有一栏就不一样，你可以把它删掉，它这边会四栏，但是其实我们要的只有三栏，那最后一栏是一个好像是一个什么一个点第几段吧，应该啊它扣刮胡，那有点重复到了，所以这个资料如果不要的话，那你可以把最后一栏给删掉都没关系，留下你要的，然后再把它复制啊，贴到哪里呢？贴到那个 Excel 里面，那就会成为一个表格。但是贴上之后，它的，怎么？它会在同一栏里面，你可以把它移一下，好，让它调整它的宽度啦。所以我还有用到一个什么？自动调栏宽吧，让它调一下哈。那我们有统计一下，比如说，在那个《论语》里面哦，《论语》里是信，到底哪一个关键字出现数量最多？那我这边可以用一个康语符来统计，那马上可以知道说，哇，到底哈《论语》里面哪一个关键字是最多？当然呢，如果你要做其他的统计也 OK 啦。其实你们可以查一下，比如说某一部经典里面，它里面到底哪些，关键字是最重要的？其实，在维基百科里面应该都有哦。那除了说呢，它比如说是像《论语》是属于，那个这个哲学思想方面的，所以这个当然是它的核心思想。所以我们把关键字统计一下，就可以得到要的结果了哈。OK， 所以你可以看到了，以这个《论语礼智信》的结果，当然哈，人当然是最多的，好，其次的话当然就礼，跟这样，字的话呢，为什么是最多哈？那可能你要筛一下，字的部分呢，是不是说它里面因为字跟之差是同个字，所以呢，理论上哦，你是要把它筛选，字可能这个字可能要在自己另外再额外再去把它分开来。那当然呢，你如果想要知道说，到底这个字它在哪个地方出现，好，然后它的前后文你可能要看一下，是不是指的是字还是指的是之，这个可能就是要再把它过滤一下。那可以看到了，里面当然最重要应该就是人跟礼，这两个应该是没有问题的。好，其次就字了，在信跟义，那这个的话就筛选，我们前面还有做一个查询系统，因为如果你假设了用康义符词其实只是统计，但是你怎么知道说里面的数量，它只是一个粗浅的统计哦，所以特别注意哦，这个康义符的话呢，实际上只是算说它这个人这个字哦，在哪一些段落里面出现，那出现可能有一种状况是它这个人这个字哦，可能出现的有59次，但是它其实出现的那个数量哦，可能不止59，因为可能一个储存格里面哦，会可能有两次、三次的这个数量，所以我上个礼拜其实就针对这个部分。如果你想要再去针对深入一点的，我想知道说到底人这个字哦，在这个《论语》里面呢出现的数量到底真确定的数量是多少的话。那我就是上个礼拜讲的，所以我们上个礼拜有讲了一个，就是算它的关键字嘛，有没有？所以我在这边有数量跟统计。那数量的话呢，当然我这边呢可以在这里第一栏的地方，也许再加一个，比如说数量。数量的话呢，指的就是每一个储存格出现那个关键字的一个数量。然后呢，再来就是统计，统计好了，比如说总共有出现的那个数量。那我上个礼拜是以人这个字当成是一个关键字，我要知道说到底人这个字在每个储存格里面出现的数量。那当然你不可能像以前的人啊，就连从头看到，这个有没有，这个没有，零个字。那这个有没有，这个有人一个字， OK， 那当然你就输入一。可是啦，你会发现一样哦，这边同样的问题啊，一个字。你如果要统计的话啦，你变成说你要做501次。那501，而且啦，501次做完就算了，还不见得一定正确。为什么？你可能会漏掉，像有些时候你用眼睛看哦，看久了之后哦，你可能会开始疲劳啊。有时候看到，有时候看不到，有没有像这个是零？这个是啊，这个没有吧？零个字，这个也是零个字，那这个一个字 ，OK， 底下应该我记得好像有些是不止一个人，像这个，这个有没有？这个也没有。好，那。所以呢，比较好的方式是怎么样？你想想看有没有内建的功能？最好是
简单一点啦。不过后来想一想，里面有没有什么函数可以算一下这个储存格出现哪个关键字的数量有几个？哎，实在是顶多我用到 find 哦，比如说你这边用find 函数啊，之前也用过那个文字类的函数 ，find 的话可不可以做到？其实有时候是要试的哦。如果你用 find 什么呢 ？find text， 比如说要 find 人，哦，人这个字，然后 within 的话呢，within 是，欲寻求目标，是不是应该这个吧 ？OK， 好，在这里面有没有的话呢，它会出现没有，但如果有的话呢，它顶多会出现在第几个字的位置。所以呢，基本上哦，这个 find 最后结果好像也不行，哦，那变成函数应该很难胜任。如果你用 find 也不行的话，那所以呢，上个礼拜主要重点就是在写一个程式。那程式部分的话呢，我主要是在这里面呢增加一个什么呢？增加一个这个，先统计某一个储存格的数量，啊，比如说呢，当然你要做这件事情哦，可能要分两阶段。第一阶段的话呢，是先算哪一个储存格，比如说这个储存格好了，这个储存格哈，里面我想知道到底哈有几个人这个字。那如果你假设一个储存格 OK 的话，那其他再跑个回圈，就可以把所有的事情给所有的关键字给算完。好，所以我们第一个回圈的话呢，是先算一个储存格，哪个储存格呢？我这边的话是用 C3。好，所以呢，我这边是在这边底下写一个叫做 sub 的数 ，sub 的一个这个程式 ，OK， 然后把这个字稍微放大一下。那这个上个礼拜都有讲过哦，所以细节如果你不太清楚的话，可以自己再复习一下哦。然后呢，第一个的话就是给它这个储存格总共有几个字啊，意思说从头一个字一个字帮我比对。所以呢，for j 我用 j 来代替。它是第几个字，然后呢总共有几个字呢，用 len 去帮我算一下，哦，len 然后帮我算一下这个储存格 C3 这个储存格里面呢到底，哦，有没有人这个字。所以呢我从第一个字到比对哦，所以它是比对，那所以它第一个字比的话呢，所以先抓有这个字有，然后呢底下会多一个逻辑判断，如果我抓这个C3 这个储存格里面的第几个字，J 的话它从1嘛，所以说意思说从第一个字帮我抓有这个字，跟人这个字比一比看有没有一样呢？第一个有不一样 ，OK， 好，那就是 next 的话呢跳回来 ，J 的话变成2啦，意思说抓第二个字比比看，只是不是等于人，不是就跳过去。所以当他一直往下走了，大家也许走到这个字，可能这个不知道第几个，大概50个字好了，那发现有，那就把 C 等于 C 加1，加1的话呢本来0，0那就把它加1之后呢它变成1，最后再把结果输出到 D3 储存格，我们就算完了，但目前只有算 C3 这个储存格，OK， 所以把它执行给各位看一下，目前找到1了。当然你说老师如果要找其他储存格是不是一样的办法，一样啦，我看一下这底下有没有人比较多的，这里面，好啦 OK， 我记得好像有 一个是全部都人的，一堆什么人 OK，所以用眼睛找真的不好找，好了没关系啦，大概知道这意思啦，所以呢我们透过程式呢先帮我把一个储存格找完，那一个储存格找完之后，可是我有这么多存2到502吧 ，Ctrl 向下，2到502，所以呢，我要怎么把它全部找完？很简单嘛，你就在这个数量外面再包一个回圈，那这个回圈的话就是告诉他说，我要全，你帮我全部从头找完哦，所以 for i 把它改 i 的话是列，第几列呢？第二列到502列 ，Enter 两下，打一个 Next， 然后呢，把刚刚找的这个动作哈，找一次的嘛哈，把它拖拉到找全部里面，然后记得呢，把它按个 Tab 键 ，Tab 键的话呢，就是把它缩排，这样看比较清楚。等下，刚刚漏了一个，漏抠了这个，这个整个全部抠过来，然后把这个呢，
拉到这里面，OK，然后呢，再来的话呢，我们就要改一个什么地方，把三有没有第几列嘛，改成 i 就可以了。等于是第一次呢是 C2，第二次的话是 C3，第三次以此类推了哦。所以呢，这个 i 的值呢就会一直不断的去做一样的事情。哎，那这样就写完了。所以啊，基本上哈，我只有在外面包一个列的回圈，然后跟他讲说，你帮我从第二列到第502列哦，帮我算一下哦，啊，算完了结果帮我把它放在他第一栏里面，哎，这样就写我看看，OK，好，那如果没问题的话，我们来 run 一下好了哈，所以哦，他就会怎么做呢？他就会先按 F8 好了哈，先 i 等于二啦，i 等于二的话就第二列的意思，好，把第二列的里面算一下，所以他从头跑到尾，一个字一个字比，一个字一个比，比完之后如果有，那就输出，没有的话呢，假设还是零，那就输出零就可以了。OK，你要不然填零嘛哈，那一个填完之后换下一个啊，这个刚才说啊一个，好啊，底下我就不秀了，所以你会发现全部呢，通通可以把它计算完毕了。好，那你可以看到哦，这个地方呢就是它的数量了。那当然有零的啦哈，也有数量的，所以你假设说你希望把它总计的话也很简单，好，再插入一个，不用插入了，其实这上面有个常用，加总起来就可以了。把什么加总了？把这个底下的数量加在一起哦，把它 Ctrl 向下，等于把 sum 后面加一个 D2 到 D502 打勾一下。那这个时候你可以看到它的加总结果啊，就出现了。哎，其实这样子算哦，我想应该会比以前古人没有电脑的时候来得太幸福了哦，不然的话，以前古人怎么算？哎，还真的有，以前有人。有古人真的从头把它算到尾，但是他只能算比较关键，像人的哈。啊，你说老师，那我想要统计其他的，像，礼呀、仁义礼智信这些了哈。那其实也是同样的道理，那只是说你必须要再去修改这个程式里面的这个关键字。但问题你说老师，那每次都要把这个程式改，那可不可以像之前一样哦，请输入关可以啦，你可以怎么样，把之前的那个。筛选内文哈，比如说像我们有加一个 x 嘛哈，你可以把这个 x 把它搬到这边来，有没有？请输入一个关键字，然后再把这个 x 哦放到这边来就可以了，有没有？人呢、啊？这个 x 换一下，这样就可以了哦。比如说我想要统计什么，不要是人，想要统计的是别的，再执行一下，输入 e 好了，e 这个字，OK，好，然后呢，它一样了哈，会帮你把它全部跑过，跑过之后呢，帮你加总，24个，马上有结果。啊，你如果说真的就是，要把它做一个统计图表的啊，统计图表的时候，那就可以直接拿这个方式来做哦。那另外，比如说像我们刚刚有个问题，像智啊，智可能就是有知跟智啊，它因为它里面没有用这个智慧的智，而是用知道的这个字啊，所以啊。我们变成假设要再进一步去分析的话，其实哦，应该要打"之"啦，不能打"字”。OK，有没有？然后按确定。这么多，但里面应该过啊？怎么过滤掉了啊？其实还可以搭配什么？搭配那个筛选。筛选的话呢，是留下什么？留下不要是零的，不要是零的话，你可以看到哈，它会把那个你要的资料留下来。所以你可以看到哦，这个人格不知，这个应该是不知吧？哦，所以这个应该不能算，所以可能要扣掉。所以哦，这个你如果要真的算那个字的话哦，可能就要在里面去自己再进一步判断的。不过啦哈，至少会比你用人工的方式一个个慢慢先找出来来得快太多了哦。那简直是跟以前做学问哈，完全是两回事。以前的话真的是蛮辛苦的，什么地方都要自己手动，他没办法直接先帮你把要的资料先筛出来哈。OK，那请各位先试试看哦，把那个我主要是把上个礼拜的那个《论语》的查询系统再做个复习哈。然后全部统计刚刚有，那另外再加一个数量哦，然后所以利用这样的方式的话呢，当然我们就可以很快把那个就是统计图表给做出来。那这个的话跟之前那个康乙福所做的结果一定是不一样的。为什么？因为之前做的康乙福，它只不管反正里面有一个字
以上的，通通都当一笔资料，跟几个数量的字数哈、哦、不一样哦。OK， 所以这个的话又是另外一个方法。那把画面先还给各位一下、哦，试试看好了哈、哦，就是等于是把上个礼拜的一个重点哦再复习一下哈、哦。那当然，你也可以再把它换一下，换成什么？换成其他资料统计一下哈、哦。当然，如果你对于那个其他的这个问题有兴趣的话，其实也可以再查一下。比如说，像我上个礼拜有提到哦，《论语》里面到底提到哪一个学生的数量是最多的？比如说哪个弟子啦哈、哦、？OK， 那当然呢，你也可以再做一个细部的统计分析哦，甚至可以做一个排名的图表哦。